大家好啊，我是蔡律师啊。我们今天呢，这个视频的题目是挂靠造成绿卡被拒，上诉后批准案例。这个呢，是我们新卫明律师事务所最近处理的一个绿卡申请的案例。这位申请人呢，他在F1 留学学生身份毕业以后呢，在这个实习 OPT 期间，曾经呢，所谓叫挂靠在某一个公司。因此呢，在他的 I-485 绿卡面谈的时候呢，被移民局发现指出询问。那么他在收到移民局要求补充材料RFE 或者叫预备拒绝 NOID 这样的通知以后呢，他提交了回复，并且提交了 I-601 豁免的申请。但是呢，因为面谈的时候没有准备好，回复的时候也没有准备好，造成呢他的 I-485 绿卡申请被拒。被拒以后呢，他找到了我们新卫明律所，联系了我们，然后呢，我们帮助他分析了情况和原因，为他提交了 I-290B 叫 Motion to Reopen 重新开案的这样的申请。然后呢，根据我们论证他的需求、他的情况，在提交了这样的 motion 以后呢，他的申请取得了批准，然后呢 I-601 和 I-485 都批准了，已经拿到了绿卡。那么在这里呢，我们给大家总结一下，问题出在哪里，可以怎样的来解决这个问题。那么什么样叫挂靠呢？那大家可能知道，有一些比如说这个留学生毕业以后嘛，可以有这个实习的时间，但是呢，有一些人因为各种原因没有找到合适的工作啊，那么呢，他们找到有的公司就算是假装在那里工作啊，然后呢，这样呢可以维持身份。这个在前些年呢尤其多一些，现在呢很多人因为了解到了新闻报道，看到这样的教训，所以应该现在说比较少了。但是呢，前些年造成的后果现在仍然存在。具体来说呢，曾经有一位华人，他创立了两个公司，一个叫 Find Dream， 另一个叫 Sinotech。 通过这两个公司呢，给好几千中国留学生办了这样的 OPT 的挂靠。后来呢，因为他挂靠的其中有一个人因为美国国家安全问题被美国移民局调查，然后呢就引发了移民局发现他这个公司有问题，那么所有曾经在这个公司挂靠的人后来呢就都被这个额外的审查，遇到了很多问题。具体什么样的问题呢？比如有的人要再办 OPT 延期就没法延期了，或者哪怕再上了一个新的学位也没法办新的 OPT 了。如果要再转身份，转 H1B、 转 H4、 转其他签证身份，那么也长久悬而未决，或者最后被拒。或者呢，在办理绿卡申请的时候，或者离开美国办理新的签证，包括各种非移民签证和移民签证的时候，也遇到了问题。包括这个案例呢，申请人的配偶是美国公民，但是即使这样的情况，他的绿卡申请呢在一开始也被拒了。所以呢，从这方面来说情况还是比较严重的啊。那么为什么呢？从美国政府的角度来说，如果这个人中间比如说因为出现了困难，暂时有身份的 gap， 那么违反了移民法的规定，这个是可以理解的。但是呢，如果说他有意的向移民局提供了错误的信息，那么就是另外一回事了。我是原来学化学专业的那么我有化学专业的博士。举一个这方面的例子，比如说大家听说过这个奶粉啊，如果说奶粉里面蛋白质含量因为各种原因略低一点，这个是一回事。但是呢，奶粉的生产厂家如果说人为的添加这个化学产品叫三聚氰胺，就是为了让这个测出来的用定氮法测的蛋白含量显得比较高，而造成其他的健康问题，这就是另外一回事，就更加严重。那么怎样来应对，怎样来解决这个问题呢？我们前面讲到啊，这个申请人呢他也办理了 I-601 豁免，这个按说呢是解决这方面问题的一个有用的途径。如果个人的配偶或者子女或者父母这个是美国公民或者有绿卡，那么他有可能办理 I-601 豁免。
我们新卫明律所呢为很多这样的客户取得了 I-601 豁免的批准，可以参考我们律所在美国攻略网站和我们的微信公众号美本美高留学指南上面的相关文章，有这个案例，有批准书啊，这个图片啊，整个对案例的介绍。那么很多呢I-601批准的案例呢是曾经是党员的啊，那像这样的呢，其实如果一开始就处理好呢，也很有可能呢就不用I-601就能够直接批准了。但是同样呢，有的人一开始没有准备好啊，这个用力方向不对，然后呢他在面谈的时候呢，或者这个 statement 啊也出现一些问题，那么像这样呢，有的时候他就已经收到了要补充材料或者预备拒绝信，那么在这个时候呢如果他符合601豁免，那么他就有可能呢办理601豁免啊，这个呢相对比较容易，我们已经为很多客户取得了这类批准。那另外的情况呢，就是比如说有的申请人曾经有犯罪记录，或者有这个被美国移民局认为向美国政府提供了错误信息的记录啊，或者呢像前面提到有这样的挂靠啊等等别的问题，那么像这样呢他也可以办理601豁免，然后呢来解决问题取得绿卡。但是这个呢要求呢就略高一点，需要证明如果说这个人不能留在美国，那么会给他的亲属有美国公民或者绿卡身份的人造成极大的困难 extreme hardship，所以呢从这方面要论证。具体到这个案例呢，我们这位申请人呢他有他的配偶是美国公民啊，那么他提供了相应的一些记录，讲到他的配偶呢感到很焦虑很紧张啊，如果说他不能留在美国，给配偶的生活心理等等都会造成相当的严重影响啊，从这方面我们提供了一些证词，然后呢提供了描述，也提供了相应的客观证据书面证据，这样呢就取得了 I-601 豁免的批准，是在提交 motion 以后取得批准的，然后呢申请人的 I-485 也同样取得了批准。这方面的具体的批准书啊、绿卡图片我们过后呢也会发在我们的相应的文章里面，大家也可以参考。从总体来说呢，这个 I-601 豁免根据美国移民局公布的统计数字，批准率还是比较高的，能够接近90%。当然了，这个申请呢显然也不是自动就会批准的。那前面我们也讲到这个案例呢，这个申请人因为证据不足，描述的不好啊，这个准备的不充分，那么就造成申请被拒。但是呢，所幸的是在提交了这个 motion 上诉以后呢，顺利的取得了批准。所以呢这方面既有教训也有经验。总体来说呢，那我们这个视频讲的是挂靠造成绿卡被拒上诉后的批准案例，有更多的问题可以联系我们，谢谢。